本所接获某正姓被害人附所报案，其表示日前于本辖六合路段彩券行买彩票投注下注时，随手将个人皮夹放置于彩券行柜台桌面上，一个转身不留神，再回神时即发现个人皮夹已遭人窃取，因内含个人重要证件及健保卡、金融卡，被害人心急如焚，故附所报案请求协寻。本所获报后，立即调阅店家及相关路口监视器画面，巡线发现窃嫌疑似入住之旅馆，见时机成熟，便入内查缉，当场查获徐姓窃嫌与其特征相符，故将其带返所侦办。本案经调查，徐姓嫌疑人同时为高雄地检署发布之诈欺通缉犯，因常年旅居在外，与家人感情不睦，未收到通知单而遭通缉。全案将持续扩大追查徐姓嫌疑人是否涉及本辖他起窃案及各类刑案，依窃盗罪嫌函请高雄地检署接续侦办。有关诈欺通缉则依法移请高雄地检署归案办理。本分局在此呼吁民众外出采买逛街时，应注意随身个人重要物品，避免引起歹徒觊觎。本分局将持续针对本辖超商、金融机构及彩券行加强防抢防窃室内勤务，避免宵小有机可乘，提供市民宜居环境。